有如少女般的粉红色的哈士奴啊。这个不是吗？这个在网络上就是非常的热卖，如果你要买的话，链接在下方，还有折扣吗？赶快输入。感谢干爹。耶嘿！我们今天来到了金峰温泉啊，原本没有要来这个温泉，然后我也没做什么功课。原本我们要去红叶温泉啊，不过那个天气预报这次有点不准，那边下起了大雨，所以我们不知道怎么办。刚好就是地主的朋友说，欸，他们这边没有下雨，可以来这边，就是太麻里嘛。那我们就来到了金峰温泉，我也没做什么功课啊，这一趟就是让我的朋友待。那我们这位朋友就是白毛寮后山传奇的老板啊。可乐，如果你有经过台东啊，可以去他的店里停下，买些伴手礼，非常的好吃，有卖很多东西，有卖什么？地瓜酥啊，台东的名产啊，释迦饼啊，鲜奶饼啊，想得到的台东特产店里面都有，欢迎大家来。台九线上面380公里，停车买好不好？那金峰温泉我也不知道怎么介绍，因为太短了，我就开车开进来就到了。金峰是很漂亮的地方啊，它的第一口井，但我们看得到是最早中游的探勘井。啊，探勘之后，大家发现这边有温泉，所以乡公所就想要把它开发，所以当初做了一些温泉设施。可是很可惜的是，莫拉克风灾，大家看得到，全部都盖掉了，包括那个88风灾把那个房子这样整个飘走了，就在下面的嘉南村。所以乡公所变得没有多余的预算，它就一直维持现在的这样的状况。所以大家来的话就自己挖一池，或者说就靠那个温泉井流下来的温泉水就造池这样子。当然里面更漂亮的就是碧露温泉啦、啊、不过进去要申请就是了。现在我们往前走大概一分钟啊，刚扣掉我们刚刚讲话的时间，一分钟你就可以看到温泉了。从这里开始全部都是了，全部都是温泉啊。摸一下，这里是应该是温的吧。欸，这里还没，凉凉的。前面这次呢，搞不好有机会。这样呢？小小这次小小的温，这里开始都温温的。前面这次就是传说中那池吗？大家来这边拍照的王美池，号称美人汤，因为台东这边全指都是碳酸氢钠泉，所以它的那个 pH 值大概都7.5，所以很适合泡汤。对皮肤好，泡了会变漂亮，哎、所以又称美人汤。我们来摸摸看温度如何。哇，温的哎，很不错哎，这个温度超刚好的。这个温度就是30几度，大概你洗澡的那温度。很舒服，就是也不会太烫，可以舒舒服服的泡在里面，而且可以泡很久，超大一池。哇，这个就是要到早上一点或者晚一点比较冷的，然后它会冒烟，所以你拍照拍起来就会很漂亮，这样泡起来就会很有 feel。再放个灯有啊，哇，真的就是美人汤啊！现在我们要去看它的源头，它的源头就是超级酷的，就是整个在冒烟的那源头嘛。我看别人的照片、影片就觉得哇，那个一定超烫的吧？应该是不能摸那种的，你不要摸啦。就是温泉，其实如果你不确定它的温度的话，有吗？不要用手去摸，你有机会就会被烫伤了。有些 YouTuber 就这样啊，就烫伤了。例如一个外国人，我没有说你哦。温泉公园，这整个在庆安呢，超酷的。哎，好夸张哦！水都是滚的，温泉水。这个里面，哇、哦！飞的角度比较，超酷的。那个滚是天然的滚欸，天然的滚啊，它抽出来就这么温度这么高啊。哦哦，这个味道，这个味道超重的，因为它超重的，好臭，这满满的硫磺味。壁咚笑话时间，晚点比较冷的话，我就进去了。霸王之寒流算什么？一点都不怕呢。哦，这里有路可以去看一下。对，这也超烫的，天哪，整个在滚，你也不要进去啦，因为真的有点危险。我现在站的这个地方就超热的，整个热气腾腾的。有人在煮温泉蛋欸，沿着这里下去就可以看到刚才那一池美人汤，这里拍起来没有那么漂亮，刚才那里拍比较漂亮。
欸，这个真的是我在台湾看过，我觉得啦，我也不确定它温度是多少，可是应该是我目前去过温度最高的一个温泉，因为它整个池子都在滚欸，然后你可以看那个水哦，超透明的，就是超干净的。前面好像有停车场的样子哦。对啊，这边就以前那个温泉公园，那边一个公共池，以前蛮漂亮的，以前把中油滩温泉的温泉直接抽过去，大家可以这边露天泡汤、住下这样拍起来，哇，非常漂亮。哇，还有露营区哎。对啊，当初是规划的非常好，可惜没办法，那个天灾啊。所以这里以前是有营运的温泉区，这样以前是一个非常舒适的温泉公园。温泉公园大众池的机房设备抽温泉过来，然后把温泉等于是那个抽到里面，还有包括降温，还有抽吸水，调试温度了。好可惜哦，这全套的设备。哇，前面就是那个温泉池吗？欸，真的蛮可惜的，因为这三大池如果都是温水的话，应该超舒服的。前面还有当时的温度显示器，真的好可惜哦。这就是以前的盥洗室的。西班牙温泉来讲，这也算是豪华设施了。这也是男生哦，然后这也是女生哦。好了，那我们大概介绍完这里，因为这行程就非常短，而且非常临时，非常意外。然后里面就是那个比鲁温泉啊，它就是那个吴念真拍 Killing Beer 的那个广告嘛。Killing Beer， 你上节目了，我讲到你名字，干爹赞助一下。那里面进去是需要申请的，你可以进去，就是需要申请。我也申请了，就期待我们之后的行程，不是今天，下个月的行程。那感谢我们的可乐啊，好，欢迎大家来台东玩。对啊，如果你有经过台东，记得哦，白猫聊地瓜酥后山传奇餐厅，谢谢。那我们今天金峰温泉的节目就到此告一段落了。We are Outdoor Boys, see you next time。哦，这个超滚烫的是怎样啊？天哪！哇塞！连接在下方，有打折哦。